下午是阴天，咱们走进食堂看看下午小李要做什么菜。下午做啥饭呢？小李大盘鸡，这锅抻油，大盘鸡。俺天的时候过来，上来多少？对，我这下来3万块钱。老刘别，你干。老抽，再看一下啊，再咸酱，大配的。啊，倒，没有人了，直接倒，倒完，压里。吃2馍了，10分钟啊，再煮10分钟啊。4块钱的菜，2个白汤，是不是？大盘鸡，来大盘鸡，1个牛肉，1个3碗，别行，别还不味儿，赶紧上。上中央电视台的，好着吃。再拌了，拌了得了。变成做成红吃了。红的，你尝尝老乡红肉。我不吃啊，我不知道，我家种的也有，种了10棵。红的不少啊，你有米这好了。有这好。啊。哦。别，我摇来让我走，还是我也不着。这连锅不是鸡脖，我还有锅的。我也干豆皮儿。来来。
夜幕降临了，民工兄弟们三三两两的相聚在房间里，有的人在聊天，有的人在喝酒，也有人在用视频和家人聊天，向家人汇报一下工作呀，叙叙家常。人都是真的不容易啊，让他们也聊得开心，咱们就不打扰他们了。